非洲野犬孤身挡在雄狮面前，死守巢穴幼崽。他用嘶吼威慑草原之王，换来的却是雄狮致命一击。野犬晕死在地上，发出微弱的气息。正当雄狮准备终结野犬生命的时候，灌木丛中的其他野犬扑面而来，他们即刻对雄狮团团包围，对着雄狮疯狂报复。非洲野犬是草原团结性最强的群居食肉动物，它们的团结甚至远超狮群和猎狗群。野犬奉行全员共生的生存法则，族群内共同狩猎，轮流育幼，互助互伤。最重要的是，它们绝不会抛弃任何一名家族成员。然而，在雄狮强大的实力面前，娇小的野犬还挡不住雄狮的致命一击。很快，一头野犬就被雄狮咬住头颅，当场丧命。雄狮想要杀鸡儆猴，让野犬退缩，但他低估了野犬们的团结一心。雄狮不得不冲出野犬的包围，以此来摆脱纠缠。然而，野犬并没有因为同伴的死亡而胆怯，它们耐力强悍，韧性十足。经过漫长的奔跑，雄狮的体力开始下降，而野犬就像是跑不死的小强，死死缠住雄狮不放。现场十分的焦灼，雄狮不断寻找机会突围，而现场的野犬也没有对雄狮造成实际性伤害。就在战局焦灼的关键时刻，外出狩猎的野犬头领带着族群精锐干将火速回援。野犬头领昂首仰天，发出一声极具穿透力的悠长嚎叫，这是非洲野犬专属的族群作战指令，以此来统一全员战术，提振士气。收到信号的野犬群瞬间战术升级，彻底褪去松散状态，分工也变得无比精准。一部分野犬正面游走佯攻，疯狂嘶吼，吸引雄狮全部注意力；另一部分精锐则迂回后侧，专攻雄狮防御薄弱的后腿、臀部，发起偷袭。野犬牙齿自带细密倒刺结构，一旦咬住皮肉就会牢牢锁死，撕扯间会造成撕裂性重伤。持续不断的偷袭让雄狮腹背受敌，不堪其扰。雄狮体力快速流失，只能不断移动、奔跑，规避攻击，彻底陷入被动。然而复仇心切的野犬群紧追不舍，誓死要为惨死的同伴讨回公道。此时的雄狮早已彻底失去了最初的霸主气势，持续不断的车轮战偷袭耗尽了他大半体力。体力透支的他再也无法发起凶狠的反扑，更没有余力主动猎杀任何一只野犬。局势彻底逆转，野犬群在气势上完全碾压雄狮，复仇的怒火燃烧在每一只野犬眼中。然而身经百战的雄狮趁着野犬群攻势疲软的瞬间，雄狮突然发力，强行冲破野犬包围圈。最终这头满身伤痕的雄狮拖着疲惫的身躯成功突围脱险，狼狈离去。但这场对决却没有赢家，野犬守护幼崽却损失了2个成员的性命。雄狮虽然重创野犬，却也是落下伤痕累累。